意大利怎么会走到这个地步，在一夕之间成为武汉第二？很多人分析跟老龄化社会有关。我们意大利跟日本是世界可能老人最多的地方。那我们意大利目前呢、有状况、有身体不舒服的人啊，大部分都是超过65岁，然后死了都是差不多是80几岁的。我们意大利老人非常多，就是因为死亡案例大都是老年人，让意大利的年轻人没在怕。记者去采访酒吧的年轻人，然后他问：“你们不怕吗？”啊，他们说：“不会啊，我们喝酒就很安全。”他们又一直觉得这是一个老人家会得的病，还有就是你自己本身抵抗力有问题人会得的病，所以他们才会那么不重视，那么不在乎。其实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盲点。我之前听过的是，他们要取消那些足球赛，然后很多意大利人说：“我不要，我宁愿死，但是你不要拿掉我的足球赛，拜托，我宁愿得病，你也不要取消吧。”我们其实最担心的是这些没有身体状况的人，他自以为没事，他就很正常的过他的生活。吴子龙认为，无症状患者正常过他的生活之后，又因为意大利人的这项民族天性，造成疫情失控。我们都习惯拥抱啊，亲一亲啊，我们都不会想太多。那而且我们觉得，如果我今天没有亲你，我没有抱你，我好像对不起你，很难去避免这个行为。意大利人的基本的行为是很有可能会传染别人。你叫意大利的年轻人不要接吻呢，不太可能。然后，对啊，你叫意大利的老人不要亲你的脸呢，也很难。对，我们意大利人太浪漫。意大利也很严重的，就是他们一直觉得只有生病的人才在戴口罩，然后也嘲笑别人戴口罩，是嘲笑别人戴口罩。我觉得这也是主要他会传染的这么快速主要的原因。Folli, siete veramente folli, folli. Presidente, io guardi, io voglio dire, io non faccio male a nessuno con la mascherina. Sono autodefendante.Cioè, ho problemi immunitari, io mi tolgo la mascherina e vi dico, io ero in quelle tre regioni, voi state meglio così o io con la mascherina? Per me vi consiglio che io possa tenere la mascherina. 当那个影片那么红啊，因为它有真的有表达出来我们意大利的一个对口罩的那个态度。Vostra protezione, e se voi foste intelligenti,l'avreste anche voi la mascherina per proteggere me. Voi dovete proteggere me, non io voi. 他就是他，其实他摔麦之前呢、啊，因为我看比较他前面的影片呢、啊，他一直拿着手机，然后他说他有收到他很多很多朋友的资讯，然后都是笑他有戴口罩。他说：“哇，你是医生吗？或者哦，你是不是什么重生病你才戴口罩？或者哇。”你这边面具节就戴一个面具，是不是面具节这样？文化上的差异很大，就是说，第一个就是，就像我一直讲的，他们没有当初 SARS 的这个惨痛经验。然后第二个就是，戴口罩一直都不是他们的文化。我觉得我听到的意大利的新闻，他们大家都认为这个病毒在大概三个礼拜，它会得到它的最厉害的那高峰，然后他会慢慢，对，他的官，我们意大利的官方的目前新闻讲最多就是这样，就是大家都忍耐一下，对，我们不会觉得啊我们死定了，